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周二下调了中国今年的经济增长预期，原因是中国目前专注于减少债务和公共投资，可能会对经济复苏带来一定的消极影响。总部设在华盛顿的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将中国的国内生产总值增长预期削减至 8.1%， 比于4月份预测的 8.4%， 但对中国经济明年的增长预期调升了 0.1 个百分点，达到 5.7%。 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还将今年对亚洲新兴经济体和发展中经济体的预测从4月份的 8.6% 缩减到 7.5%。 相比之下，它将对美国经济的估计从之前预测的 6.4% 提高到今年的 7%。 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表示，即使在传染病似乎得到控制的地方，也不能保证平稳和持久的复苏。受疫苗推广速度和政策支持的差异影响，各经济体正在进一步分化。截至6月底，全球疫苗接种的速度为每天约400万剂，仅中国就占了每天2000多万剂的接种量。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说，随着新的变异毒株的传播和外部金融条件的收紧，新兴市场和发展中经济体可能面临着新的冲击。美国因通货膨胀而收紧货币政策的风险，可能导致美国利率从目前的低水平突然上升，这将对新兴市场产生不利的溢出效应，对那些复苏仍处于初级阶段、政策空间有限和债务水平升高的国家尤其有害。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说，如果新兴市场央行的货币对美元贬值，美国紧缩的货币政策会限制其对自己国内失衡做出反应的空间，那些空间被耗尽、财政风险增加的国家应该更加重视风险。汇丰银行高级货币策略师说，中国十年期国债收益率目前仍比美国国债有很大的溢价，这将支持着资本流入和人民币价值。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表示，但增长疲软的前景将对债务状况产生不利影响，并使财政风险更加复杂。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说，中国的债务总额预计将从去年占国内生产总值的 66.3% 上升到今年的 70.3%。 同时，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将中国的财政赤字预测从 9.6% 降至 8.3%。